亚洲报道，今年将有6家公司正在减少投资，包括英特尔、格罗方德、美光、台积电、SK 海力士以及美国西部数据和日本凯霞控股的合资公司。10家高阶晶片制造商的投资比上一年减少16%，至少1220亿美元，是自2019财年以来的首次下降，也是过去10年来最大下调幅度。投资人本周将密切关注8月24号至26号在美国举行的全球央行年会。市场预测联准会主席鲍尔演说将维持鹰派基调，同时试图安抚债市。高盛周一发布报告称，若在9月30号美国联邦政府因预算拨款告罄而关门，美国经济将短期内受创；若长期关门，美国联准会11月更有可能延后升息。知名潜艇堡连锁品牌 Subway 在今年初宣布求售。外媒报道， Subway 预计将以约96亿美元，折合台币3069亿元的价格卖给私募股权洛克资本集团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